对了，我妈今天跟我说，贺老给她打过好几个叙旧的电话，都是在说你的。我老师上次知道我们俩的关系，特别高兴，说等有时间了，一定带你去家里。去你老师家里啊？对，去外面的话也不方便，年纪大了不好走动。不是，我不是想去外面，我就是，你知道我从10岁开始练球，就听身边的人提你老师，我就是没想到，有一天我真的能见到他。你是他嫡系徒弟的女朋友，见面应该应付。你话虽然这么说，但你知道吗？我认识你之前啊，一直觉得贺老的徒弟都是叔叔啊、伯伯那一辈的，就连最小的江阳也比我哥大6岁。没想到有你这么个漏网之鱼。我辈分确实大，不过你不用叫叔，叫哥就可以。大尾巴狼。你教练来了。嗯。家属随队呀。哦，他说去陪我比赛，顺便去见见老朋友。可以啊，刚拿下世界冠军，全网都在狂欢的时候，人家直接来随队了。哎，他们没有庆功宴吗？不知道哎。你俩认识的时候，算是女强男弱吧？怎么看上他的，一眼就看出来他是潜力股了。可能真是看上脸了吧。走人，刘书豪。好。啊，去吧。走吧。别打东墙。哦，上。我去那个拿。下次就不用特地来打招呼了。那怎么行？咱们东新城讲究的就是尊师重道，前辈为先。走啊，你们去吧，我一会儿。不一起吗？你嫂子脸皮薄，怕被人看见，我一个人走，走最后。行，走了，去。啊，你好，搜索有人。那我等一下。哎，林逸阳的前任本人真帅，绝不是修图修出来的啊！真的吗？那我想跟他合照，行吗？我觉得签名应该没问题，但合照选，我刚问他，他摇头说抱歉。我估计啊，不想合照。啊，好可惜啊。洗手间有人吗？啊。我听空姐聊你呢。哎呀，听说你不喜欢合照呀，那签个名吧，就在这儿吧，可以吗？再能亲你了。哎，小心。
要上厕所了。您好，需要喝点什么？不需要了。这位女士，您要喝点什么？